近日，由中国空军和京华大学、北京大学联合培养的首批双学籍女飞行学员进行了初级教练机的夜间单飞训练。傍晚时分，飞行学员驾驶除教六飞机陆续滑出，奔赴指定空域展开训练。暗夜微光条件下，飞行学员依次完成大坡度盘旋、俯冲跃升、升降转弯、连续起降等一系列动作。 降落过程中，着陆灯全程关闭，飞行学员通过目视操作顺利着陆，这标志着他们已经具备夜间独自操纵战机的能力。在夜间，地面是很难看清的，我们只能通过跑道两侧的跑道灯来判断自己离跑道的高低。我觉得在夜间飞行中，比较困难的还是着陆的方面。 完成夜航单飞训练，意味着我已经具备了在夜间独自驾驶飞机升空的能力，为以后我能够在夜间战备值班打好了基础。对于我成为一名真正的飞行员来说，意义重大。夜航单飞标志着他们初步具备了夜间独立驾机的基本技能，希望他们继续刻苦训练，潜心飞行，为战而练，向战而飞，早日成长为堪当重任的蓝天新锐力量。 据了解，这些姑娘是空军培养的首批双学籍女飞行学员，也是2019年空军招收的第12批女飞。她们分别要在京华大学和北京大学完成公共基础课程和航空航天专业课程的学习，以及在空军航空大学进行跳伞、射击、野外生存拉练等飞行学员必修的军事科目训练。 第一次独自驾机，我感到既紧张又激动，但是当我坐进驾驶舱后，听着耳边发动机的声音，我想起教员对我的鼓励，我逐渐放平心态，尽力将每一个操作做到最好。经过单飞训练，我对今后的飞行训练更加有信心，力争早日成为一名能打仗的优秀飞行员。河南省双塔村贫困学生宋家欢因高考成绩优异， 收到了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航空大学和清华大学双学籍飞行员班的录取通知，消息一传开，就在村里炸开了锅。前来祝贺的亲朋络绎不绝，小山村里飞出了金凤凰。这个不起眼的小山村一下子活跃了起来，处处洋溢着喜庆欢乐的气氛。4月号晚上，我接到航空学院的通知，我很高兴。 第二天早上就先回家，回来陪闺女刷晚两刷两天。到家了以后，听说这航空学院还上清华的学校，录取连双学籍。确实是我也不知道这清华还有这上航空学院和这清华的双学籍的哪头，国家的政策太闹腾了，太厚了。根据教育部、总政治部下达的联合培养计划。 空军按照计划数的1.5倍左右，从招收的高中生飞行学员中遴选确定预选对象，组织到空军航空大学进行军政基础集中训练和体检飞行，并择优录取高考成绩优异、体检飞行合格的学员，于2019年9月上旬入学，由北京大学、清华大学、北京航空航天大学联合培养，毕业考核合格的。 班的通知，我们到了北京去做最后一次体检，然后体检过关之后，回家政审过后两天，招飞办的老师通知我被空军航空大学录取，然后但是在这之前，我们的老师也告诉过我会有双学籍这种情况，就是对于成绩好的同学，然后告诉我的成绩也是非常有希望，然后就是在12号左右收到了通知，就是被双学籍录取，18号会到吉林报到，报到应该在那会培训一个月。 之后会去清华学习3年，最后一年再回空军航空大学。据了解，此次洛阳地区共有14名学生成为空军飞行学员，其中有4人入选双学籍飞行员班，高考成绩610分的宋家欢成功入选，他也成为了洛阳市个入选的空军双学籍女飞行员。我是在郑州航空工业管理学院毕业的，然后没想。
在妹妹上高中的时候也是经常提醒她，就是希望她好好的学习，然后以后考得好一点，然后为自己以后打拼做一个好的基础。然后当时她上高中的时候身体素质都比较好，然后眼睛也没有近视，有招飞这个事情的时候家里也比较鼓励她，想让她去尝试一下，然后她就去了，自己也比较努力，然后在高考之后这个被空军录取了。当时没有想到他会被清华这个双学籍录取，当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作为哥哥来说我也是非常骄傲的。然后我的父母都是在家里边舞弄的，然后他们听到这个消息也很高兴，也很为他感到自豪骄傲。大概有七八岁的时候，他娘说叫坏别人去上学，跟着我干活吧。叫花说我提上大学，将来学一技之长，自己养活自己。大概有十一二时候，他跟他伙伴们去倒零工，每天挣20多块钱还加吃，星期日去倒零工。在学习上一直我们都没好好挂过，就没有说你去做作业吧，没有，一直都是人家做了作业才睡觉，一直到考上大学。实际是我女儿确实是挺争气，挺独立，挺自豪。谈起这一喜事，佳欢的妈妈和哥哥脸上满是喜悦。宋佳欢的爸爸和妈妈靠着常年务工务农养育着他和哥哥，并于2017年实现脱贫。如今哥哥宋野邦已在郑州有稳定的工作，身为妹妹的她更是锦上添花，捷报频传。还有两天我就要入学了，然后想利用这两天的机会多陪陪爸爸妈妈。这么多年供我上学，他们也特别的辛苦。入学之后，我希望我自己还可以一直坚持学习，学习是一个持续的过程，不能中断。然后在大学期间，希望可以通过学习丰富自己的知识，增长自己的见识。同时也应该多锻炼，强健的体魄对于一个军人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希望可以通过大学四年的学习锻炼，然后使自己成为一名合格的空军战士，为国家航天事业奉更好的服务。中国招收女飞极其严格，淘汰是非常残酷的，最终能够通过考核的可以说是万里挑一，而这些报名者都是高考学霸，甚至是高考状元。首先他们经过多轮筛选入围全国前200名，然后再竞逐最后40个女飞名额，最终只有成绩特别优秀的才能进入清华和北大。整个学习过程中将实行全程淘汰，清华有5名双学籍女飞行学员，最终有3名顺利通过单飞考核，而河南省仅有1人，她就是宋佳欢。